刚才的现场是刺激，而下面要请大家看的这个现场是紧张，甚至让人担心的。2月17号的下午，山东临沂平邑县有一个3岁的小女孩，她在洗衣机里玩的时候被卡在了甩干桶里，多亏有消防官兵及时赶到，才把孩子给救出来。我们来看看这个现场。消防官兵来到现场，发现女童腰部以下被牢牢地卡在洗衣机甩干桶里。为了便于实施救援，消防官兵将洗衣机移到了客厅里。他们一边逗着女童说话，给糖果等方式来分散女童的注意力，同时利用切割锯、剪断钳等工具，小心翼翼地对洗衣机的外壳和甩干桶进行破拆。甩干桶的外层铁皮一点点被剥开后，由一名队员抱住女童，其余队员同时施力，将甩干桶向外拽拉，终于将女童抱了出来。据女童母亲介绍，女童今年3岁，经常在家中的洗衣机里玩耍。今天一时没留意，孩子自己爬到洗衣机里面去了。听到孩子的哭喊声后，家长才发现孩子出不来了。消防官兵提醒，不要让很小的孩子接触家中的电器，更不要让孩子在这些大型家电周边甚至内部玩耍，以免受伤。